邱垂正烂到极点啊！为了要讨好他的组织，违法解释，法令告诉你，本条例修正施行前，或许是大陆人士才可能有大陆地区的户籍或者护照。条例在2004年修订起6个月内，当时修正完然后结束执行结束。他拿21年前的剑斩在台湾的陆配，民进党执政之下，两岸关系就是这样。陆二代真的要想清楚，你在支持什么？你要挺谁都可以，但你要看清楚，现在你挺的政党的本质是什么？它就是歧视你，绿色纳粹的铁拳随时抡在你身上，你叫都不能叫。你们不是没有选择政治支持权利的空间，但是请认清，民进党是个法西斯式的闽南沙文主义政党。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梁文杰要陆配，就是一定要重视对待，处理不了中共就先出击陆配。最早今年4月初，有不少移居台湾超过20年至30年的陆配收到这么样通知单，它来自于中华民国内政部移民署，要求收到函件的当事人于3个月内补缴经海基会验证之丧失原籍公证书，并且说明后果，逾期未补缴，依规撤销其台湾户籍。移民署还亲切指导如何判断要不要注销大陆户籍。5月初的时候，提出了这么一个方式，可以提交申请到移民署，受影响的陆配，移民署可以给出3种结果，一个是比如说同意拒绝方式代替，或者是同意给宽限那个缴付期，或者是不同意收件的3个月内必须完成缴付丧失原籍证明。他说可以拒绝方式代替丧失原籍证明，或者是延后办理。你签了这一拒绝，你就以后你就不能去大陆了，赴大陆籍，然后你当前陆配赴台的程序，我们只需要看右边，针对陆配快速的看一下，从成为陆配的那天起到成为台湾居民获得中华民国国民身份证需要经历什么？首先在大陆登记结婚认证，然后台湾登记结婚，让大陆配偶开始变成亲人，所以才成为陆配。陆配开始依亲，所以先是依亲居留，满足条件后变成长期居留。那这2个时期，陆配都是保有 TRC 的身份证 ，ROC 的台湾地区它的身份是居留证。陆配完成依亲居留的4年，加上长期居留的2年的相应的在台合法居留时长之后，他可以从申请定居，从申请定居一直到丧失原户籍证明，然后申领户籍登记，领取国民身份证，这一个过程就从大陆户籍转变成台湾户籍的过程。最新版是2021年修订的第31条有关定居台湾地区的第6点，明确提到了丧失原籍证明之公证书，你需要这一个公证书，然后才可以申请定居台湾，就说你才可以去涉及。这就是移民署最近在追讨是原陆配的那些人所要的东西。台湾定居证理论上是需要的丧失原籍证明，有定居证呢，然后才能拿到定居证，拿到定居证才能去台湾的户政事务所去登记户籍，登记了户籍才能拿到中华民国国民身份证或台湾身份证，有这2个你才能去拿中华民国护照。在第31条，这丧失原籍证明公证书是可以有条件暂时豁免的，定居证的有效期只有30天有效期，也就是说你30天内你拿到定居证后，你必须尽快在台湾落户，落户之后再拿国民身份证加中华民国护照出台湾地区去大陆去销户。申请人得于定居证核发之翌日起30日内去涉及，首次出国应配国民身份证统一编号之我国护照。大陆居民自行取得台湾居民身份证后返回大陆。你看这个词很巧妙，自行取得，我是不愿意你自行取得的，但是又不得不接受陆配先拿台湾身份证，然后再回来大陆去销户这样一个现实。拿到定居证那天 day zero， 如果你走路线 A 的话，你3个月内必须要回大陆去办理丧失户籍证明，他同时要求你30天内你必须要完成在台湾的涉及。就你觉得这个效率足够的话，你就走路线 A， 完成这一切后你才可以，就是你是先有中华民国国民身份证，你才能申请中华民国护照。大部分人选的是路线 B， 因为30天内先完国民身份的登记，就是户籍落户，这里就需要拒绝了，上面那个是不需要拒绝，不缴那个出籍证明，然后我先拿到这些身份证护照，再出台湾，再回大陆，再去办了丧失户籍证明，再从大陆再回到台湾。路线 B 的话是比较时间充裕人性化，那陆配在这里肯定是属于台湾地区原无户籍者。2002年版本并没有太大差别，主要问题它就是去到了外蒙古护照。2002年开始将蒙古从中华民国地图中移除，并且不再发行中华民国全图，陈水扁时期了嘛，然后也宣布重新承认外蒙古为独立国家，这是陈水扁的时期。中华民国承认外蒙古为独立国家代表一件事情，你知道，你承认了毛泽东的法理合法性嘛？所以台独都是一群理论不通的狗屁倒灶的家伙。马上就到了2004年的初代版本，这2004年改了2次。那初代版本你看开始出现了丧失原籍的要求，而且整个法律它不允许有条件先落户，就是说它没有出现拒绝，丧失原籍证明也必须在30日之内办好。前几张 PPT 说的就是你只能走路线 A。第2代版本增加了，但无法取得者得以其他证明文件代之。那其他证明文件什么完全没有讲。2003年级之前为什么台湾那边就没有要求这个丧失原籍证明？最有含金量的是2003年
籍之前，大陆人民出境出国，他是需要销户口、上缴身份证的。就你出国是拿护照，出境拿通行证，在那之前就是你出来就都需要去销户，需要上缴身份证。2004年开始实行《中华人民共和国居民身份证法》，然后在那之后就不需要去销户了。台湾的法律法规它是根据大陆的法律法规来进行变更的，两岸政府互不承认主权，但互不否认治权的又一体现。我是在看你的政府，你政府其实已经在销户了，所以我就没有必要去提上市户籍证明。但你开始就不销户之后，我需要你来给我交一个上市户籍证明了。重点是在这里，你拒绝之后办理台胞证，因为能办理的前提是这个人在大陆没有户籍。台胞证如果顺利办下来，符合条件，你要拒绝也可以。你就算那个台胞你只是办证，不一定要去大陆，然后你也可以说尝试到大陆原籍去办理一下注销证明，有成功的，也有大概率不一定成功，有蛮多地方是没有成功的。我看脆上也看过。关键是第三步，台胞证你顺利办下来，那你其实就说觉得比较稳了，因为在大陆就算你拿不到注销户籍证明，那也不用担心，你就待在台湾。台湾方面如果敢注销台湾户籍的话，你就没有办法把这个原路配遣送到大陆，因为他没有大陆的户籍，他会变成一个无国籍人士，只会闹国际笑话。虽然他是联合国规定的，就是说缔约国必须尽量去避免这种情况。他莫非是想说减少几千张有可能不投绿的选票吗？现在看算下来，据说是有8000张还没有缴原籍证明。我在看这个拒绝数的时候，我觉得是有点莫名其妙。黄光芹采访的，他引用的是2004年3月1号执行期的当年的两岸人民关系第9-1条，要求原路配补交出籍证明。本条例实行前，台湾地区人民已在大陆涉及或领用大陆地区护照者，其在本条例修订之日起6个月内注销大陆户籍或放弃领用大陆地区护照，并向内政部提出相关证明者，不丧失大陆人民身份。那他以这条来要求那些没有交上市户籍证明的老陆配。你参考9-2条，这明显针对是原始户籍是台湾户籍的台湾地区人民，而不是后来过来入籍的。所以这条我不知道这一次真的让我大跌眼镜，他居然在就是用歪曲的法律在解释。这个条例修正是2004年3月1号，没错，他是滥用法律，因为这条出现前放弃的，干这条屁事，最多也是只能修正施行之日起6个月，这完全不是曲解了，这也不是扩大解释哦，这个完全是一种违法解释啊！法令告诉你，本条例修正施行前，你在大陆地区有涉及，简单来讲，你过去是大陆人士，才可能有大陆地区的户籍或者护照。民国93年修订起施行期6个月内9之1条，这应该算是它的附注。事实上是针对当时的漏洞嘛，当时没有施行法令的新鲜期效期已经过了21年了，他拿21年前的剑啊，在斩现在在台湾的陆配啊，恶毒到了极点。有看过这种官员吗？规东东笨蛇啊，真正啊，邱垂正烂到极点啊，为了要讨好他的组织啊。支持台湾价值，结果被自己扇了一巴掌。他妈妈嫁来台湾，我支持台湾民主价值，但近期对立严重，我也不觉得自己奋斗理想有什么问题。但今天这封信打了一巴掌。我妈嫁来台湾已经30几年了，1990年初期啊，如果依亲来台，一定要在香港、中国大陆摘胞救济总会提出中国除籍证明，所有的除籍正本文件都已经交给中国大陆的摘胞救济总会。今天收到挂号说移民署根本没有记录，要赶快补上除籍证明。Hello， 30几年前正本都被收走了耶，飞去家乡证明自己是中国籍，然后再证明自己不是中国籍。我妈拿台湾身份证、台湾护照、表劳健保缴税30几年，她就一个台湾人，结果今天政府丢了一张纸，麻烦赶快证明哦，不然3个月后就处你台湾籍哦。到底什么意思啊？这不是欺人太甚？移民署陆配2代当然不是原罪，他挺绿也没有关系，你要挺谁都可以，但你要看清楚现在你挺的政党的本质是什么，他就是歧视你中国来的配偶第2代。照你的说法了，当然就宪法说法是中国大陆啊，不管你是陆2代还是中2代，绿色的铁拳，绿色纳粹的铁拳随时抡在你身上，你叫都不能叫啊！这些所谓的中2代、陆2代，真的要想清楚你在支持什么。还有这种所谓的陆配变成绿配，还反过头来倒打自己的族群一巴掌。你们不是没有选择政治支持权利的空间，但是请认清民进党是个法西斯式的闽南沙文主义政党，他们所有兼容客家人、外省人，包括陆配、包括外配这样的状况，事实上只是装点政党本质属性，他们就是一个大闽南沙文主义，而且这个闽南沙文主义是现台湾闽南原住民历史它一概不会承认，只有在需要承认的时候承认，就是两岸关系不好，真的那法条没有意义。讲白了，今天陆委会是照法条在走吗？他根本就自己滥行解释啊！所以这些事情基本取决于两岸关系，民进党执政之下，两岸关系就是这样。